这个厨房刷面是有点累的，我站在这里啊，就这么两分钟，我已经出汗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这个我前两天答应大家来拍一个面店，就是上米其林那个 BB 灯的推荐的啊，刚好是我发小开的，然后到店门口，现在已经是下午一点多了，这个队伍还排到现在这么个情况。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自己呢刚好也蹭碗面，边上还徐州烧饼啊，就看就这家叫复兴面王。他大家可以去查，他已经上了今年的杭州的一个米其林叫 BB 灯的一个推荐，当然是我发小开的啊。我们进去蹭面了。这个就是我的发小，这也是这个店的老板，害羞啊，戴着口罩。我想问一下，这家店你在这里开了多久了？在这里开了五年左右。开了五年左右，原来我记得我跟你俩是在复兴路那边开的，所以叫复兴面王嘛。是的，是的。那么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说人流量开始变大的？基本上是5年前吧。就直接过来以后，这里人流量就很大了。那么你在疫情期间这三年？这个是怎么经营的？疫情期间嘛，一开始刚疫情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以外卖为主，然后就是饿了么到店啊，他们来拿这些。但是做外卖的话，这个面这个东西也知道的，不管是汤面还是干面，你做外卖的话，肯定多少会有点坨的嘛。是，那面最好都是当场到这里来堂吃的。对，对，堂食，或者是点好之后自己来拿嘛。自己来拿是吧？对，人流嘛就不能密集嘛，那个时候不能排队啊，然后一张桌子只能坐一个人嘛。你怎么看待就是杭州作为一个南方的城市，那么为什么会面文化那么流行？就汾源馆嘛，那个时候嘛，那片儿穿出来了，然后那南方的面文化嘛跟北方有点不一样。像我们杭州杭帮面，那么就是传统就是生面下锅，对吧？嗯。而且基本上用的都是鸡面嘛，炒面嘛。嗯。那北方那边都是以手擀面为主嘛，那不同的文化嘛，不同的吃法嘛，弄出来。那么像杭州的面跟无锡和江苏的面跟上海的面又不一样了。像无锡那边混甜，它是用那种很细的那种面，上面是放浇头的。对。那么像上海的话，又那些阳春面啊，怎么样又不一样了。对，然后像他们那边口味更偏甜一点，更偏甜一点。对，面条更软一点。我们这里啊，主要是吃了个鲜，像尤其片儿川的话，它吃了个鲜。那杭帮菜都是以鲜为主嘛，啊、什么东西都是清蒸啊，什么东西，对吧？嗯，就尽量不要用佐料去覆盖它食材的那个原来的鲜味嘛。那么像你这样的话，你从早上开到晚上的是吧？对。那么你一天能卖出多少碗？大概？大概现在的话400碗左右吧。400碗面，我刚看了看，一碗面大概毛30块钱，百万富翁。那没有，那我们的成本比较高嘛。对，因为像现在的话，尤其像片儿川，你这里放胶白放多少？我们都是笋。对，用冬笋的话，比如说像冬笋，你像这个季节冬笋就会很贵，因为夏天嘛，你冬笋拿来肯定价格肯定是很贵。现在是用春笋嘛？啊，用春笋来做。对，春笋再下去的话，就只能用边笋了嘛。边笋的成本最高嘛。啊，就是春笋、边笋、冬笋，反正这三种笋兑换。像我们用的雪菜也跟一般的面团也不一样。啊，就正宗萧山那边那种雪里红嘛。啊，对，这个雪菜要萧山那边的好吃。那我觉得我们也不采访了，主要是饿了，烧碗面给我吃。好的，好吧，先烧面。这个多年不动手了，我让他亲自给我烧碗面。这个是油锅过一锅是吧？我给它加
给我烧碗番茄拌餐，加这里的特色。他个子太高啊，这个没法拍，个子比我还高，1.85米。面的一桌浇头仙草，对吧？没有加面，啊，加那个没有加面啊。谁加？你要什么面嘞？好。那杭州面是有碱的，所以会有颜色。我们这个加了吗？加了吗？好。行，我们来加个吧，我来点吧。这好像是卤汁吧，大牌的卤汁。这一碗面就炒好了，过一下。那里边有吸管，哎，都是你要来干的，我们浇花，浇花。我们那里边有吸管，我加到饭里。浇花茄子半根，我这碗面要到四个。没有把握。哦呦，啊，这个油烟机啊，我，哦，这个厨房刷面是有点累的，我站在这里啊，就这么两分钟，我已经出汗了。红霞可以打呗，就干。好，哦，我们先去吃了，先吃了，给我打呗，老师。坐外面吃，这个是油渣料花加大排。哎，小胖，我们先吃了，我们先吃了，饿死了。老板，多久没烧了？你不要躲呀！你多久没烧面了？一年没烧。有一年没烧了，那我太荣幸了。哎，我先吃面了，我先吃面了。这个我们吃完了就回去了。这个跟大家说一下。那个他这里比较不方便停车，停车的话也停在边上那个小区，然后停起来会好一点，而且是对外可以停车的。如果说边上的话停车有点困难，其他都还不错。吃完了早点溜早点溜，哎呀，而且我还没付钱，又白嫖了白嫖了。好，拜拜拜拜，下期见。